我看人家男人才帅嘞，天天出去溜溜鸟、钓钓鱼才潇洒嘞。你看你天天搁家里，不是擦就是拖，要不就收拾。你不能出去玩玩吗？行，那我出去玩了。好，去吧。这出去还没有20分钟嘞，就来家了。我想家了。你来家干什么？来家又搞卫生啊？那是你家闺女的鞋。别看哈，这是你家闺女吃的锅。螺蛳粉啊。这是你家闺女的充电器。这是你家闺女扔的垃圾。这是你家闺女外面穿的衣服。啊，这包是我的，给我收下，行了吧？啊，这个包必须要放到这个柜子里，不放到这个柜子里，心里都难受。还有这外面穿的衣服，也必须放到这个柜子里。你家闺女刚才走的时候换的，也不是我的，就是弄过以后没给你归位。这个体重秤也得要归位。还有什么东西呢？哦，垃圾桶没放回原位。哦。枕头没给它拍平，这个也没摆正。哦，那是放哪来的？转移地点了。这屋里又没人来，你又到这屋里来看啥来呢？又来捋这个床。这个床早上起来的时候不才铺过吗？哦，因为啥？因为它有褶皱，要不你拿熨斗来熨一下。啊，关了吧？还有哪屋没检查？哦，枕头位置摆错了，有一根小线头。头发你都能看得到。姐妹们，来给你们看一下，你看看这个家里天天被他收拾的可跟样板间一样。你可能别这样了，太累了。我一点都不累。我累。你又没干，你怎么能累的呢？我心累。姐妹们，你们给他带走吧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。